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好尔的健康分享。如果说你或者说你有认识的家人或朋友，因为说睡觉打呼或者说睡眠呼吸中止而感到非常困扰的话，那么今天要给你介绍的这本书一定可以帮助到你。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一本刚上市的新书。这本书呢是由30年经验的耳鼻喉科专科医师所撰写的，然后呢在台湾是由台湾非常知名的如何出版社出版的。书名就叫做《从此不打呼》。那我是作为写作协力以及顾问的身份参与这本书的制作，其中所讲的一些关于改善打呼的内容呢，在许多年前的时候就有加拿大的主流媒体跟我做过一次的专题采访。那么曾医师呢，在过去好几年，透过书中所描述的方式，帮助了许多的人改善了他们的打呼的这个困扰，所以呢，决定把这些经验以及所有的知识都浓汇聚集在这一本书中，希望可以帮助到更多的人。打呼呢，它不是一个病，那打呼呢，它其实只是一个反应，就是说我们的呼吸模式与我们的这个上呼吸道空间的大小，以及说这个肌肉张力的不平衡所导致的一个结果。也因为这样子，所以打呼呢，其实完全是可以靠自身的自我训练，然后去改善的。打呼呢，通常来说，对于打呼的那个人本身影响并不大，它影响的是周围其他的人。如果说呢，只是偶尔或是轻微的打呼呢，那其实对于这个人的身体健康其实也还好。但是呢，如果当我们发现说这个打呼它开始比较严重了，就是说发生的频率比较频繁，又或者说打呼的声音变得比较大声，那这个时候就要注意了。因为呢，当打呼开始慢慢的变得比较严重了，再来之后呢，可能会发生的就是堵塞型的睡眠呼吸中止。那么睡眠呼吸中止呢，顾名思义就是说在睡觉的期间会不断的这个暂停呼吸，那么对于这个身体健康呢，长期来说也会有很不好的影响。那传统的治疗打呼的方式呢，不外乎就是做手术开刀，移除就是说上呼吸道的一些组织，或者说呢佩戴氧压呼吸器睡觉，也或者说呢佩戴牙套。而这些方法呢，它只是去治疗说打呼的这个表面的症状，它并不是说去从根本去解决打呼发生的这个原因。拿传统的开刀手术来说好了，虽然说呢在移除了一些这个上呼吸道的组织之后呢，马上就可以说看到改善，但是呢，也有许多人在手术过后，隔了一阵子，可能是半年、1年或者几年之后，这个打呼又重新复发了。因为呢，最根本的原因并没有被解决。那这样子呢，就是白白花了钱，挨了刀，然后呢，同时因为移除这些组织而发生的一些副作用，它还会继续存在。但是呢，这个打呼的问题仍然没有解决。那么佩戴这个氧压呼吸器以及止鼾牙套呢，基本上也是一样的。它们呢，只有在说当你佩戴的时候呢才有效，所以说除了佩戴这些东西睡觉的时候呢会不舒服，那它变成也是有戴的时候有效，没有戴的时候就没有效。那这本书不一样的地方就在于呢，它不是单纯的只是说跟你解释这些治疗表面症状的这些疗法，而是从解剖学、生理学以及物理学呢等各种不同角度的方式，然后搭配浅显易懂的文字以及图片来解释说打鼾背后真正的原因，帮助你明白为何身体健康的年轻人也会打呼，然后呢，为何喝酒或者说疲劳的时候呢，打呼也会比较严重，为什么做完开刀手术治疗之后，过了一阵子打呼又会再一次的复发，为什么当我们醒着的时候躺在床上不会打呼，而是一旦睡着了，然后就开始马上打呼了呢？还有为什么用了各种止鼾枕头或是说止鼾头套都没有效果？所以这本书的重点呢，是教你说了解打呼背后真正深层的原因，然后呢，通过非常简单、人人都可以做到的呼吸训练以及舌根肌肉训练，来让这个打呼的现象不再发生。所以说，无论说一个人他是刚刚开始打呼，或者说已经有几十年的打呼历史，又或者说已经严重到说有睡眠呼吸中止了，只要呢从根本上了解了呼吸它发生的原因，然后呢照着书上所教导的非常简单的呼吸以及舌根肌肉训练，人人都可以改善打呼。所以说，如果你自己或者说有认识的朋友和家人现在是在因为打呼的问题而烦恼的话，那我真心的推荐这本书给你。就算呢最后你仍然选择说走传统的治疗路线，那么呢透过更深层的了解，这本书呢也可以帮助你在和医师在讨论就是说治疗方案的时候呢，可以呢帮助你去更加的了解不同方案之间的利与弊。
那么在影片的下方呢，我会留下各个书局的网站的订阅方式。那么呢，有一些他们也可以做国际的寄送，那同时呢，也已经有电子版了，所以说无论说你在哪一个国家，其实都是没有问题的。那如果说在订购上碰到了任何问题呢，也可以直接 email 给我，然后呢，我可以去联系他们，看怎么样去帮你做这个寄送。好，那最后一样，如果有任何的问题呢，都欢迎在下面留言，然后呢，也欢迎你分享你自己或者说有认识的人这个打呼的心得，以及打呼治疗过的任何的这些感想。好，那我们下次见，拜拜。